穿这个，这不是女装吗？你都在家里跳了一上午了，快休息一下吧。你穿的这么好看，像白娘子一样，我带你去西湖窝可拍照呀。出发。偷偷给他买了一个发簪，和我最在意的人在美丽的西湖 City Walk， 不知道他会不会喜欢我给他准备的惊喜。你在后面干什么？老实交代。我哪有什么秘密啊？你看天气闷热，我给你准备了补充水分的加德乐日常补水新品，这两个青柠味和红柚味，你想喝哪个就喝哪个。那我喝红柚味，你喝青柠味。哇，这个好好喝啊，口感好清爽，喜欢这个果香感。那可不，我的青柠味也不赖，超顺口的。加德乐科学配比的电解质 ，City Walk 的时候随时补水充电，恢复状态。趁他在喝水的时候，把发簪戴到他的头上。你看看你头上有什么？什么时候买的？其实我也给你准备了个惊喜。我穿这个，这不是女装吗？我闺蜜不在，只好让你扮演小青啦。在小青夏天陪你遇见浪漫。